國民黨立委王小玲伊進前將這個總統府國務機要費來達凍掉的，但是害到這個錢本來要提起買庇護工廠的中秋禮盒的訂單，全部攏無錢通好買。即馬黨內針對這個結果，感覺真害哦。安怎講呢？包括檢察官就講伊真無奈哪會變安尼？另外台北市議員真惠珠嘛真煩惱。即馬這款的結果根本是誤殺嘛！你對黨內年底選情會造成真嚴重的傷害啊！吳小英在我們黨團裡面算鷹派嘛，其實有很多案子，後來內部也有。請他就是不要提，也是有。面對主持人來檢驗的提問，國民黨立委葉元之表情無奈。畢竟共黨立委王小玲提案凍結總統府國務機要費，打擊庇護工廠中秋禮盒訂單。如果今天只有歐小玲一個人的話，這個案子不會過。是所有國民黨的，包含民眾黨都支持這個案子。我真的不知道。想要到拍火，刷電都是下查天花島。就連台北市議員真惠珠嘛認為，這個台議員所形成的誤殺，那贏，佫繼續激點點，會在年底付出政治代價。庇護工廠這些失去的訂單，大家就會認為是藍白要負責任。那今年最快要選舉的就是我們的所有的國民黨跟民眾黨的，所以這個部分可能就會受到這個事件的影響。若要避免影響年底的選情，真惠珠閣較是咧市議會專案報告，問台北市長蔣萬安敢願以捐20萬買庇護工廠的禮盒。蔣萬安當下雖然無正面回應，不過最後嘛同意。就算外界想要補救，不過醫生放台調的當下，看到總統府副秘書長何志偉的眼內，原來是真自責。光是翁委員公開跟私下的，我就去了8次。我遇到韓國瑜院長，拜託了，我們就刪500就好。然後他就這樣子摸着我的肚皮，這樣子可以啦，努力大家說服啦。結果沒了，刪了，還蠻難過的，因為我們都是先是一個人之後。才是政治人物啊！何志偉走入院20多抓，懇請委員秋生牙關。面對外界質疑，王小玲暫無回應。不過，強硬台議算因反拿贏黨內煩惱是愈來愈明顯。